哦，再来是大家比较熟悉的机枪。那机枪这种东西，它有50发子弹，而且它射速算普通，然后它的杀伤力也可以造成，算如果有打到要害的话，那也是死得蛮快的。可是，一般我们在网络上比较少使用机枪去扫射，因为在《战地时空》一代的世界里面，他们比较强调是一击必杀，那所以我们都会用它的副武器，就是榴弹炮。那榴弹炮要丢得精准，这个除了你要会算那个抛物线以外，哦，大概就是多练习。你可以尝试看丢到那种敌人在不同的位置，然后你要尝试丢到他们的位置里面。好，像我很久没玩，就丢的就不是很准。然后大致上我们在使用武器之间的搭配的时候，哦，那个都会换成机枪，哦，先射一发榴弹，然后再扫射，或者是干脆直接换另外一把武器。像丢完榴弹以后，然后直接换另一把武器继续射，这样比较可以达到迅速杀人的效果。